中文童话《喷嚏王子》。很久以前，国王和王后为他们新出生的儿子罗兰多王子举行了盛大的洗礼宴会。宴会在城堡的大厅里举行，有丰盛的自助餐，有汤、蛋糕、饮料，当然还有大家最喜欢的草莓馅饼。王后像一位善良的女主人一样，一直在密切注视着整个晚会，并忧虑地注意到大厅右边的人都没有吃到草莓馅饼。就在这时，首席厨师脸色苍白，忧心忡忡穿过人群，对他耳语：殿下，草莓馅饼都吃完了。王后的脸色有些发白。你们还有其他的糕点吗？是的，殿下。让他们尽快端上来。厨师出去了，王后忙碌起来。几分钟后，突然传来一个低沉的声音：我的草莓馅饼在哪里？大家都惊讶地转过身来，发现一位名叫玛沃利亚的老仙女站在那里，双手叉腰，怒视着她那盘泡芙条。王后急忙走了过来：非常抱歉，玛沃利亚女士，但是草莓馅饼已经都吃完了。你的意思是你只给你的朋友做了足够的点心？我们马上派人去取。王后亲手为她亲爱的朋友烤了草莓馅饼，但招待我一位德高望重的仙女，只有一个普通的泡芙条，我深深地感到被你们羞辱了。不是的，你们将会为这次羞辱付出沉重的代价。我诅咒你们王子每次打喷嚏的时候就会有怪事发生，知道？就在这时，一阵北风从大厅敞开的窗户吹了进来，带走了玛沃利亚的最后一句话。玛沃利亚打了个响指，消失在众人眼前。听到婴儿的啼哭，国王和王后恐慌地冲到他们的小儿子那里，他就躺在大厅里的高台上，他的摇篮里。王子的脸有点扭曲，然后他突然打了一个可怕的喷嚏。令他们惊恐的是，宫廷占星家变成了一座巨大的钟表。卫兵们，把钟表去挂在大教堂的圣器库里。当两个卫兵进来把钟带走时，人群中发出一阵嘀咕声。宴会在沉闷中结束了。后来，国王和王后叫来了御医皮尔医生。我们怎么做才能避免王子打喷嚏呢，医生？王子必须避免接触一切会引起打喷嚏的东西，比如气流、感冒，还有辣椒。让王子待在一个特别的房间里，只有经检查没有感冒，而且衣服上没有细菌的人才能进入他的房间。如果陛下在山上有城堡的话，就把王子带到那里，呼吸新鲜空气吧。在金山上有一座高塔，那是个很好的地方。于是，正如医生所说，王子很快被带到了高塔里。几年过去了，没有人能够打破玛沃利亚的咒语，因为能够解除咒语的线索被风带走了。不幸的是，玛沃利亚自己也不见了。王子现在成为了一个英俊的小男孩，博学多才的老师教他历史、音乐、绘画、舞蹈
和所有一个王子应该知道的事，但他对真实的生活几乎一无所知。在他孤独的那些年里，他最忠实的伙伴是一只叫帕多的贵宾犬，他的英语说得非常好。人们从来没有见过比它更友好、更聪明、更忠诚的动物。一天，就在王子21岁的生日前夕，尽管人们采取了各种措施，但王子还是打了3个喷嚏。第一次打喷嚏时，王国里除了帕多，所有的狗都变成了猫，所有的猫都变成了狗。这种变化虽然不严重，但确实奇怪，违背了自然规律。所有的猫都出来对着人们狂吠，追到街上去，而狗却待在厨房的炉子下面，在食品柜里看有没有老鼠。为了引起主人的注意，这些狗还不停地喵喵叫。第2次打喷嚏时，所有70岁以上的老头子都变成了榆树。这突然的转变让四周的人们发出了惊叹。第3次打喷嚏时，美术馆里所有绘画里的人都活了。一脸困惑的农牧神、森林神、女神、罗马议员、去世已久的名人和历史人物都眨了眨眼睛。我的天，我在这幅画里做什么？我觉得这里很挤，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，但我要离开这里。喂，最后一个从画里出来的是最慢的笨蛋。然后他们都从画里出来了。可怜的皇家卫兵困惑不解，拼命想抓住他们，以免他们在博物馆周围乱跑。与此同时，王子感到很不高兴。我好痛苦，我无法想象我的余生要被关在这座塔里。他虽然很勇敢，但还是躺在床上，悲伤地哭了起来。突然，帕多出现了。王子啊，你为什么哭了？是我的命运，我无法接受我可能一辈子都要待在这座塔里，永远看不到外面广阔的世界。帕多沉默了几分钟。亲爱的王子，不要放弃希望。你有没有想过求助一下我的老主人北极的巨人？因为北风和他住在一起。巨人在他的宫殿里有一个很大的箱子，里面装满了风听到的秘密。也许解除马沃利亚咒语的方法就在里面。如果你能给我一件暖和的外套和4只靴子，我就可以去问巨人。你真的会为我这么做吗？如果你能找到解决这个问题的办法，我将非常感激。帕多高兴地点头。于是第2天，皇家裁缝为帕多做了一件华丽的外套和4只华丽的靴子。帕多这时穿上了暖和的衣服，向北跑去，直到王子在他可以看到整个王国的高塔上，看见帕多消失在了山上。帕多不惧怕路上危险的生物，他穿过黑暗的森林，穿过巨大的冰冻的海洋，直到来到巨人的宫殿才停下。当他进去的时候，他看到巨人是个高大强壮的黄头发的家伙，戴着一顶冰冠，披着一件用柔软的白布做成的宽大斗篷，坐在一块巨大的冰块上。他的助手是狂风，他们是一种奇怪的阴影似的快速来回移动的生物，而他的侍臣则是旋风和风暴。欢迎你，帕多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想找寻一句马沃利亚仙女说过的话，这些话在罗兰多王子洗礼时被东北风吹走了。如果这里有的话，请带走吧。阵风，请把装满秘密的箱子拿来。
两阵狂风吹来了箱子，箱子是石头做的，边上镶着冰钻，里面藏着所有的风听到的秘密，有忏悔、誓言、欢乐的笑声和简单的话。果然，在箱子的角落里存放着玛沃利亚最后一句话，一排小的、老式的、满是灰尘的字漂浮在半空中。那句话是：直到她找到一个愿意勇敢地嫁给他的人。啊，为什么总是婚姻成为解决问题的方法？为什么不能是直到他找到一个像我这样忠诚的朋友？帕多牢牢记住了这句话。非常感谢您，善良的先生，我现在得走了。不客气。帕多离开宫殿，匆匆回去了。他回到王宫，高兴地叫着，跑进了国王的私人房间，看到了那对焦急的父母。哦，帕多，过来，我的好孩子，告诉我，你找到最后一句话了吗？是的，王后。当王子结婚时，咒语就会解除。国王和王后如释重负，兴高采烈，用一个大大的拥抱来感谢帕多。然后他们开始寻找一个美丽的公主嫁给他们的儿子。然而，所有的公主都害怕嫁给王子，因此拒绝了这个请求。这让这对国王夫妇非常沮丧。最后，唯一留下来的是一位自己也被魔法困住的公主。一位仙女一怒之下，把她棕色的头发变成了明亮的蓝色，还给了她一个1英尺长的鼻子。就因为公主在镜子前不停地自我欣赏，却没有注意到她。请原谅我，我不是有意要怠慢你的。好吧，我原谅你。当你所爱的人中有一个能摆脱了他们的诅咒时，你就能摆脱这个诅咒了。再见。这个不幸的姑娘是唯一愿意接受可怜的王子罗兰多的公主。国王夫妇别无选择，只好同意。结婚的日子很快就到了，王子看上去非常英俊，牵着他的新娘走向礼堂。婚礼刚过了一半，王子就很想打喷嚏。他努力想要控制住，但没有成功。就在王子打喷嚏的时候，响起了雷声，每个人都环顾四周，想看看会发生什么事。这个喷嚏产生的影响很奇怪，因为它正好发生在王子结婚的时候。猫又变成了狗，狗又变成了猫，榆树变回了老头子，那个钟表也变回了宫廷占星家。可怜的罗马议员、农牧神、女神、森林神、名人和历史人物都回到了他们的画中，新娘也再次变回了她曾经甜美可爱的样子。就像仙女说的，因为她所爱的人，王子摆脱了他的诅咒。这就意味着他现在也摆脱了自己的魔咒。大家如释重负，喜笑颜开，继续举行婚礼。这对新人正式结婚了。当然，帕多是他们最尊贵的客人，因为他证明了那句古老的谚语：患难见真情。